疫情在今天是新增了4例本土个案，桃园市长郑文灿今天也紧急开记者会表示，已经协调了6家区域医院支援，分担不桃的医疗负担，同时也宣布在20号在桃园市所有学校的结业式都已经通知取消了，或是要改采线上广播或直播的方式，也建议企业大型尾牙取消或延期，避免社区感染再扩大。指挥中心19号一口气公布新增4名本土个案，爆发院内感染的布立桃园医院已经累计9人确诊，患者只出不进。桃园市长郑文灿19号也表示，已经协调6家区域医院支援。我们有6家区域医院，那么提高急诊、门诊这个部分的联防机制。他们已经备准这3个礼拜内，他们会24小时。弥补那个急重症的一个缺口。桃园市内本来11家责任医院就有联防机制，目前会疏散到其他6家医院，提高急诊、门诊以及急重症量能。至于针对社区防疫，郑文灿说，桃园市内大型活动，包括灯会、新春团拜，甚至连学校的期末结业式，通通取消，就减少群聚感染啊，要安全啊，没有现在这个桃园这样子，大家都有一点怕怕的。那结业式改成线上或广播的方式，如果社区疫情升温，或者是有不确定感染源的本土案例，那我想防疫等级还会再提升。院内群聚疫情扩大，郑文灿强调，将视状况随时提升防疫等级，甚至比中央更严谨，尽全力降低社区感染风险。记者刘翔桃园报道。